Hello， 大家早上好，现在是早上6点51了，我要准备出发了。因为我是抢到了最后一刻的价格，所以比较便宜。它这里正常的话是600多块钱一晚，然后给你们看一下，在这边600多块钱你能住到什么样的酒店，就是这样的。因为我去前台问价的时候，他直接给我说100欧，也就是将近700。这边是一个洗漱台，然后这里就是洗手间，这是浴室，这儿有一个住客，记得啊，房租分你一半，记得交。外面有一个阳台，大概就是这样的。这个小屋子就是我的，这是人家2楼的，就这样一个一个小屋子的。昨天是旁边有一对情侣也是刚过来问价格，我也是问价格，旁边那对情侣是100多欧，他给我的价格是100欧。然后我就在网上各种找便宜的住宿，最后抢到最后一刻的价格嘛。因为你在网上的话，经常能买到折扣的。反正我是花了300块钱住的。现在呢，我要出发去海豚呢，因为海豚那儿是7点30就要出发的。这就是我昨天晚上停的车，牛批！我现在停车技术越来越好了。这个酒店还有2个游泳池，一个小朋友的，一个大人的。因为早上7点半是有自助餐早餐的，但是呢我赶不上，他们说可以提前给我准备早餐。我现在过来问一下。Thank you. Can I bring it to my？ 是我狭隘了吗？我刚刚找了所有的地方哈。他们给我准备了茶包，对吧？你看，还是 Vanilla 的香草茶，奶粉、糖，还有咖啡粉，杯子。但是热水壶呢？水呢？所以这个是给我看的吗？牛皮！我已经拿到我的早餐了。哎呀，除了没有水，一切都挺好的。有点干，有点干吧。我一会儿要跟海豚游泳，所以我必须要吃多一点来保充我的体力。现在7点多了，我要赶紧开车了，因为开车估计还有20分钟。现在呢，我已经到了海豚湾了。这里看来还有很多项目，像这种就是1日游的，带去一个岛玩的，然后再加烧烤的，然后再加追海豚的，1700。这个港口好多人在这儿，这些都是2点回来的。这个就是我今天要上去的船了。我今天直接被安排在了做船长的旁边。我们出发喽！哇哦！那一个大蛋把我给打下去了。What? Come near me. Relax. You can hold me if you want. Okay. 哇！有钱人做的1家3人，71块钱。这是普通人，这边也是。让我们看鲸鱼了。他说这不是我们的行程，他说我们的行程只是看海豚，但是这个是 surprise。
而且只有我们一个船，这里是一群船在这儿追海豚。你看他们那个船追到海豚了，海豚在他们船前面。这海豚游的也太快了！我要跳了，我要跳了！我快冻死了！为什么他们在这儿游泳？青水鱼，动！青水鱼，动！现在呢，准备回去了。我的天哪，啥也没看着，还被风吹死了。现在一手拿着这个拖鞋，然后 GoPro 要回去了。给你们看一下我身后的这个玻璃海。这边的海只要只是阳光好的话，其实挺好看的，因为这边是白沙滩。但是我下一个国家更好看，过2天我就要去塞舌尔啦。不对，今天下午我还要去考试呢，我要考那个 ICAO 的 Kitesurfing 的 Level 5，希望今天能考过吧。考过之后，我的风筝冲浪就能更升一级了，就不停的去考级。我拍了这个老奶奶在看书嘛。然后呢，我跟他说，我不知道你介不介意。然后我拍了你的照片，我还过去给他看了，他好喜欢，他说你拍的真好，哎呦，好开心，嘿嘿，这是今天我最开心的一件事儿了。400米后向右转。我又回来了。白天看这边还是挺好看的哈，这就是我的房间。回来冲个澡，